嘉义市议会以及 Total Swiss 斑马国际事业有限公司共同举办的2021年第三届 Total Swiss 杯全国田径桌球锦标赛23号登场，冠军除了有奖金10万元，阁有18K 金坠饰。嘉义市长敏惠、议长曾宏安以及在位的市议员拢参加开幕式。主办单位要求入场扫 QR code 实名制登录，各规格防疫。由嘉义市议会甲斑马国际事业有限公司主办的第三届全国田径杯桌球锦标赛，23号在嘉义市东区体育场盛大举行。来自全国26队，报名人数超过400人，集聚一堂，展现平常时练习成果。而在开幕典礼上，嘉义市长敏惠、议长曾宏安也拢亲自到场勉励选手，并亲自开球宣告比赛正式开始。我要感谢王博士。他对于桌球的一个推动，运动的推动，其实运动背后不但是强身，然后对我们所有社会的和谐是有帮助的，更重要，那最重要，其实本身的运动也带来一个很好的产业。那我们期望呢，在今天是一个长青杯的一个桌球锦标赛，刚刚打了一下，现在都已经满身大汗，可见运动对大家真的是很有意义。我也特别要谢谢王博士的一个主办，那也谢谢议长的大力支持跟议长的邀约。那我们今天来到这里，看到所有的选手能够有一个最好的场域，我想嘉义市就是一个健康的运动好城市。王博士是我们的嘉义人，那他一直秉持着企业的社会责任，自创业以来积极的赞助各类的运动活动。那这次特别将第三届 Total Swiss 长青杯的桌球赛在我们嘉义市举办，以推广桌球运动，提升桌球运动人口，我们非常的感谢他。那今天看到很多选手哈，信心满满，战斗力高昂，准备上场，依照包下，为个人及团队争取优异的成绩，希望透过这次的比赛交流，各位选手的技术更加精进。也同时预祝各位选手旗开得胜，拔得脱手。田径桌球锦标赛创办人王文清表示，去年8月份，伊到嘉义市办桌球亲子体验营，拜访议长曾宏安之后，当场决定将第三届田径桌球锦标赛移师故乡，并邀请议长共同主办。希望，借着推动这个桌球赛，跟回到家乡呢，跟大家再重新叙旧。我小时候在这里长大，那已经离开了几十年了哈，回来还是土还是很亲。那最重要的是，我办这个桌球赛是想要推动全民运动，然后把桌球的价值哈往上提升。因为我的感觉是，所有的球赛只有桌球的这个奖金是最少的，所以我们应该一直把它拉上、拉上、拉上、拉到哈。今年我们是奖金是10万，我准备明年的奖金呢就变成20万，就往上拉上来啊，别人就会跟进，别的比赛也会跟进啊。希望我们今天的球员都一起努力啊，我们有好的表现。这一届田径桌球锦标赛，第一名会使摕到10万元，第二名5万元，第三名15000元，各业奖金也请国内真侪好手集聚一堂。而参赛队伍26队报名参加，参赛者拢是55岁以上的田径桌球选手，也佫有分龄相当比赛，100岁组、101岁组、102岁组，甚至103岁组。新闻调民间市采访报道。旺 TV 行动客服全新登场喽！现在只要下载旺 TV 行动客服 APP， 并登入您的收视户资料，就可以马上查询电子账单、发票及直播频道等行动账单客服服务，让您带着走，一次满足所有需求。旺 TV 行动客服最聪明，请快去下载哦！旺 TV 数位电视。